接下来呢，我们就实际测试一下它温度准确度给你们看，然后我会把艾凯呢跟我们这一台大气层行动冰箱一起测试，让你们看一下温度准确度如何。Hello，各位大家好，现在呢，我们要做一个冰箱的功能测试，看一下它的冷度里面的冷度温度到底正不正确。然后呢，现在呢，我们看得到右边这一台冰箱就是大气层的60公升冰箱，好，双槽有隔板，然后可以同时降温。然后中间这台冰箱呢是艾凯最新的双槽同时降温的冰箱，好，叫做 TW 系列，有拉杆跟轮子，然后它的中间隔板是不能拆的，不过它是今年最新的，就是可以两边同时降温度。对，这台冰箱呢，相信在今年大家都可以看到，蛮多人在推这台冰箱的。啊，然后这台是大气层的45公升。等一下呢，这边先介绍一下啊，这台45公升，这台也是45公升，然后这台是60公升。可以看到艾凯这一台的45公升体积蛮大的。比它将近多了8公分，哦，它将近跟60公升的一样大了，所以它就是比较占位置啊。如果要放车上的，大家可能要在买的时候要再去看实际一下，确定它的位置，你放在车上会不会很占空间哦？等一下呢，我们会这边有看到哦，我准备了4个小米蓝牙温度计，好，现在都连到手机了，我会把它放进去。放到冰箱里面。我一边设到最低，我们设-18好了，口味，然后一边有设-10好了，冷冻-18，冷藏-10，再来是艾凯的，我也设定一边到-18。然后一边-10 ，OK。到时候我们来看一下它实际温度的变化如何，我们就等待它的降温速度，然后看一下它里面的温度准确度到底好不好。Hello，现在经过了1个多小时，冰箱已经到-18度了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大气层呢，目前已经到了设定的温度-18跟-10度，我们看一下实际里面的实际温度呢是多少？实际温度是-16.5跟-10，温度很准确。在正负2度以内，-10度就-10度。我们看一下艾凯这一台，一边-29，一边-9，实际温度是-17跟正10。
它的这一槽啊有问题啊，温度好像下不来，可能冰箱被我们玩坏掉了。不过它的温度准确度真的是差异蛮大的，-29、-17，这样子差异将近有10度以上差异哦。所以温度准确度呢，在这边测试给大家看，实际的温度准确度哈。面板呢，大气层呢设定几度，它就是几度，不会再有什么水不会结冰啊、冰淇淋融化啊、水饺变很团结的问题哈。至于爱凯的冰箱呢，温度准确度的差异真的蛮大的，-30的，可是它的实际温度只有-17。各位如果有爱凯冰箱的，可以在家里测测看哦。它的冰箱温度准确度实际上跟表的差异是有点距离的。在这边跟各位讲一下，其实冰箱最重要的呢，就是使用的压缩机跟温度准不准，还有其他的就是附加功能的啦。像我们大气层，它可以有隔板抽换，两边同时可以降温。隔板抽换起来呢，就变单槽、双槽。目前台湾唯一一台，台湾的设计、台湾的品牌，使用斯科普压缩机，温度准确度在正负2度以内，压缩机保固5年，也是目前市面上唯一一台可以双槽有隔板变单槽，然后2个槽呢可以同时降温度的冰箱。相信这台冰箱出来呢，一定可以满足大家的需求。今天的测试呢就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。